Hello，今天来录启动盘组，就是启动盘大齿加上我们的4.4，然后无螺丝启动盘加我们的滚针。那这边是介绍，这是我们的原厂的启动盘。像我们 Mini、VJ、阿蛮有这个通病的，就是启动盘会有异音、雷霆，这个都会有，因为它是有锁螺丝的，而且它的接触面是3.1、2、3，然后这个螺丝会松动，产生异音。对，然后原厂是3点的，那我们加强的是4点，4个接触面。对，然后为什么我们这一次要卖1、2、3整组呢？因为蛮多车子产生异音的时候，引擎异音的时候，不是引擎出问题，是启动盘出问题。但是如果已经产生异音的阶段，这个大齿几乎都已经伤到了，所以我们就是一整组换掉，一劳永逸。对，然后这个是无螺丝版本的。好，谢谢哦。